在这片白云悠悠、沃野茫茫的乌珠穆沁大地上，无数生灵在此寻找到了家园。家园在哪里？翱翔天际的遗鸥说，家园在蔚蓝的天空里，可以振翅高飞。家园在哪里？肆意奔腾的骏马说，家园在宽广的草原里，可以纵横驰骋。家园在哪里？水中嬉戏的天鹅说，家园在美丽的湖面上，可以翩翩起舞。家园在哪里？天真无邪的沙湖说，家园在茂密的灌丛中，可以肆意玩耍。家园在哪里？呆萌可爱的汉塔说，家园在草原的地道中，可以繁衍生息。这群多姿多彩的生物演绎出一幕幕直达心灵的美眷，他们的生命可爱神圣，像多彩的音符让草原动听。他们的陪伴亲切久远，像精巧的诗篇让深谷温馨。他们用脚跟在大地踏出美妙的韵律，他们用歌喉为长空唱出动人的乐曲，他们的眼眸向人类投去淳朴的神情。蓝天白云，山水相映，芳草如茵，百花动颜。作为大自然创造的奇妙精灵，他们用自己的生命点缀着这个北疆小镇，让乌珠穆沁草原上充满温馨和爱意。家园之大，远不止于此。人类如斯，更应有担当。因为地球不仅是人类的地球，更是这么多生物的栖息繁殖之地。每一种生物就是每一种生活，每一种生活勾画每一幅美景。地球家园之美，就是一种多彩之美，这种美神圣不可侵犯。敬畏自然，珍爱家园，就是珍爱我们自己，更是保护这片美丽的家园。同一片天空，同一个家园，让我们心手相牵，行动起来，呵护美好家园，共享生命之美。